的这次合作？我跟赵丽颖是第一次合作，嗯，以前对她是那样一个印象，但是这一次没想到她给我很大的惊喜。完成下来看整个影片，将来大家也会去看电影，也会看到，会给你们惊喜。嗯，我觉得惊喜来自于她的努力。她确实是这样，她在现场不说话，见谁都不说话，而且跟我也不说话。有一阵我都忘了啊，现场有这么个人，就我都忘了是，他是在角色当中，我就觉得他不爱说话，他一直不说话，嗯，几个小时都不说话。但后来我才清楚，他就是在找这个人物的状态，嗯，而且坦率地说，这样的角色是非常难演的。他这个角色在电影中起了一个杠杆的作用，嗯，非常重要，嗯，所以我对他后来的表演非常满意，我觉得很难。他突破自己，他突破自己的天花板，去扮演这样一个人物，嗯，不再是过去的赵丽颖。OK， 2024年我们能在第二十条当中看到一个全新的丽颖的角色哈。